第十五题，十五到十七题是题组，如右图所示，是小轩在学校的位置与时间关系图。回答十五到第十七题。十五题问，请问小轩零到二十秒的位移是多少？我们晓得所谓的位移，就是我们的末位置减掉我们的初位置。二十秒的位置在图上看是在八，零秒的位置呢，图上看是在三，所以我们的位移就是八减三等于五，为正值。所以第十五题问我们说，请问小轩零到二十秒的位移是多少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正五公尺。